家里的空调只要接上电源就会自动开机、自动关机，这个是什么问题呢？我们来看一下这台空调啊，先给它插上电源。第一声响，自动开机了，遥控器都没按，现在运行灯亮了。然后中途会滴滴响2声，就是一关一开2个提示音，一开一关一直使这个空调处于5分钟的保护时间内，外机就没办法正常工作，不能制冷了。现在自动关机了，这个百叶已经收回来了。关机后又自动开起来了，反复这样，没办法正常使用。像这种故障一般都是主板上的应急开关漏电造成的。上盖打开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是有个洞的，这个孔里面就是应急开关，拿东西戳一下，这个空调就开起来了。如果找不到空调遥控器的话，可以按这边应急使用。这个维修起来也很简单，我们把电源拔掉，然后再把这个外壳给拆下来。固定螺丝在这个装饰扣里面，需要先把这个装饰扣给拿下来。拆掉百叶还有固定螺丝，就可以把这个外壳拿下来了。应急按钮是在主板上啊，需要把主板这边的外壳给拆下来。现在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应急按钮了。这个按钮我们可以把它更换掉，也可以直接把它拆掉不要。我们可以用尖嘴钳直接把这个应急开关给扳断，一般很少人用这个开关的，如果换掉一个新的，时间久的话还是会出现同样的故障。直接拆掉按钮就可以一劳永逸了。拆掉应急开关之后，我们再通上电测试一下，现在就不会自动开机了。这台空调就修好了，就是应急按钮漏电导致自动开关机，这个也是空调比较常见的故障之一。